直播吧。8月25日讯，今天2018詹姆斯中国行活动在上海开启，詹姆斯与来自全国各地的篮球爱好者和球迷交流互动。虽然下雨，但许多球迷早早来到目的地等待詹姆斯的到来。詹姆斯中国行公开活动都是需要门票的，有些活动则是封闭只对媒体开放的，但是很多没有门票的小伙伴该怎么办呢？在朋友圈里有几位球迷围观詹姆斯中国行的行为，爆料出后在社交媒体引起了热议。他们在球馆的通风管道里躲了8个小时，刚好在詹姆斯活动上方，然后在詹姆斯的鞋上方看了1个小时，实在是有点天秀。今天我们7点就混进去上戏，最后就剩我们5个人没被清出去，在通风管道里躲了8个小时，然后美滋滋的在詹姆斯的鞋上方5米处看了1个小时，只了微笑。有球迷在个人朋友圈里如此谱出自己是如何围观詹姆斯中国行的，有网友们纷纷评论调侃道，有点可怕，幸亏不是詹黑，细思极恐，年姆斯这要是一抬头，眼神交回不得，吓一跳，要是让詹姆斯团队知道了，明年就不一定来中国了，毕竟安全第一，要是我可能直接卡在那个口进不去，同时上厕所咋整。每年从外地去到中国新地点看詹姆斯的球迷不计其数，很多都是没有见面会名额的，今天也不例外，有不计其数从全国各地赶去上海的球迷都是没有票的，因此看不到詹姆斯是有很大可能的。看上面这张图，室内的是有门票的或者工作人员，